可惜星辰，我是世间最渺小浮尘，用尽所有痴缠换你热烈后拥吻，我愿揽尽风雪与你同一程。哀家绝对不会投降。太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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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太后。如今真相大白，现在你可信我？对不起。陛下驾到，恭迎陛下。众爱卿平身，谢陛下。你是灵族女子，我竟一直没发现。若是被你发现，我岂不是早就死了？那是当然，若是被我发现，你定是我的手下败将。你是沙场英雄，可在这个宫中，你永远不是我的对手。我输了。没想到女将竟然输得如此坦荡。技不如人，我认。要不我们出去比试一场。三爷，你要干什么？无趣，他可没你想象中那么弱。你的剑，还你。不用紧张，我们现在不是敌人，是朋友。你就是太容易轻信于人。堂堂灵族公主，可是灵后继承人，日后灵族重建，她是一族的王。可不是你关在后宫的心思去。三爷，别忘了，你今天要即刻启程回幻族。
灵芝，你要不要随我去换族游历一番？女将还是趁早赶路吧。朕的爱妃当然要留在朕的身边。陛下也有不淡定的时候啊，看来再狡猾的狐狸也会落入情爱的陷阱。此去路远，望女将珍重。我们还会再见面的，先走了。难道我这一生便要活在这宫墙之下吗？灵妃娘娘，雪王求见。雪王来了，屋里请吧。你是不是有了离宫的念头？我暂时还不能离宫，穆宣爵刚刚重掌皇权，根基未稳，我需要留下来帮他。这便是你给自己找的理由，也是你不开心的原因。也许你终究不属于这里。雪王还真是孜孜不倦挖朕的墙角啊。如果你在这里并不开心，我可以随时带你离开。你若想离宫，朕定会为你举办一个盛大的欢送仪式。但是你休想带走朕的女人。她不是任何人的附属品，你用人族皇宫的繁文缛节束缚他，迟早他会追寻自由而去。这个冰剑就不怕朕杀了他吗？陛下是想连臣妾一块杀了吗？朕怎么舍得呢？时候不早了，陛下还是请回吧。怎么了？是伤口还没有愈合？伤口并未完全愈合，要不今晚就留宿下来，方便爱妃照顾。别装了，伤口早就好了吧。冬雪片片落。灵芝，我想带你去一个地方。宫阙不为谁垂怜，一步一难要多勇敢。你为何带我来这里？灵芝，虽然你我身处在这深宫之中，但我愿意带你品尽这人间烟火色。盼是星船照在花前，你那样遥远就在我眼前，曲曲相见，诉我恩怨，也幻想与你并肩。倘若你愿覆灭，此生也不恨。灵芝，做朕的皇后可好？再容我一些时间。我们曾经共同经历了那么多，我并不想强迫你，但我只想听见你的声音。我是世间最渺小浮尘，用尽所有痴缠换你热烈后拥吻。你若想离宫，我愿来，我不强留与你同一程。你若要留下，蝴蝶愿为爱安身。
我此生定不负。你那样遥远就在我眼前，齐聚相见，宿命恩怨也幻想与你。我愿意留下来陪你一起，此生也无憾。一世天地不可及星辰，我是世间那是风尘风起，门前无落叶。你是天地遥遥远星辰，我是世间最渺小浮尘。用尽所有痴缠，换你热烈后拥吻。着什么急？瞧你跑得满头是汗。这是萨雅大人快马加鞭给你送来的盒子，你快打开看看，肯定是他觉得无法亲自参加你的封侯大典，派人送来的贺礼。怎么会有说夜话？灵芝，我在回城途中偶遇灵族幸存者的藏身之地，一速速前来，又望与族人团聚，早日脱离深宫，继承灵后之位，重建灵族。风掠过瞬间，盼来生再见，若落雪替你拂肩，一生间，一世缘。星河看不破明灭，霜寒摇落这空枝一剑。若落雪，白头月，曾谋烛火梦回蝶，两生两世共摇。心事。